1个小时能够摘1000个苹果，这就是美国最新的机器人摘苹果技术。如果有一天农业生产逐步被机器人所替代，请不要惊奇，因为随着人口的老龄化，用工成本越来越贵，人工智能代替传统的农业生产，那是必然的趋势。看看这样的场景，这是美国的苹果农场正在测试机器人摘苹果，1个移动采摘机器人，6个采摘臂，分别在高、中、低3个不同的高度作业，就像八爪鱼一样，而且采摘臂还可以左右横向移动。采摘的过程呢是这样的，先是视觉识别苹果的位置，判断果子的成熟度，然后呢用吹风吹开周围的叶子，用吸盘吸住苹果，经过360度的旋转，1个苹果就摘下来了。接下来呢就是机械臂回收，将苹果放到传送的通道上。整个的采摘车是卫星导航的，可以自动在果园里面穿梭作业，每辆车每小时能够摘1000个苹果，它可以24小时不停的作业。要实现这样的机器人作业啊，农场的建设和管理非常重要。首先呢，果园必须是主干型种植，一字形排开，中间呢要预留标准化的通道。同时呢，你看它地面上还铺了反光膜，主要是让苹果充分的光照上色。有的呢，这上面还会铺防鸟、防爆网，保护苹果在成熟过程中不受伤害。在采摘之前，标准化的果园还会用专业的设备打掉苹果叶，一方面呢方便光照上色，另一方面呢是方便自动化的采摘。很多朋友就会吐槽了，这样的机器人价格一定不便宜，农民1年摘1次，这压根就不划算呢。其实很多朋友都不了解国外大型农场的模式，在美国这样的大型农场，所有的采摘都是外包跟劳务公司的，但是因为劳务公司受工会的保护，每天的工作时间是有限制的，而且还不能够随意加班，同时还要管他的食宿、交通等各种费用。所以说很多农场都开始逐步采用机器人来作业了。这样的机器人呢，其实是由第三方的技术公司来提供的，就是共享租赁的模式。农场主，你的果园的种植面积需要什么时候采摘，提交跟采摘公司，机器人采摘公司呢就能够计算出派出多少台的机器人来作业，根本不需要农场主自己来购买。这个案例啊，就是未来农业的趋势。第一，未来的人工智能会应用到农业的方方面面，凡是用人比较多的地方，都可能被人工智能的机器所替代。第二，未来会有大量的科技农业公司，不管是播种、植保、除草、采摘，都会有专业的公司来服务。第三，未来咱们中国的科技农业服务公司也会越来越多，希望更多的年轻朋友或者是返乡创业的朋友可以朝这个方面去探索。这样的机器人未必需要自己来投资，完全可以协同研发的工厂、金融机构来联合运营。好了，跟着王老师带你看懂未来农业的新商机。